昨天原本打算把那个桌面的封边给做完的，结果做到后来也只封了一根。那现在去把那个剩下的封边给做完它。如果时间够的话，我想用一些木板把那几条金属的腿给遮挡住。然后如果时间还够，我就想在那个底下铺一层木板，这样子桌子底下就可以收纳一些东西了。也不知道能够进行到什么样的进度。那现在我仍旧是去吃一个早饭，吃完早饭就开工。现在大致就能看得出，成品后的样子了。看起来呢，这个台面板假装就是这么厚，其实是加了一圈封边。那所有的螺丝孔呢，也都用原木榫给堵起来了，然后露出来的部分锯掉了。一会儿呢，我用我的多用宝装上砂纸，把四周的那个原木榫的残留给打磨平。打磨平了之后呢，我要把这个台面翻起来，因为这个封边还是略高于台面一点点，
然后我要用那个轴承洗刀装在电母洗上面，贴着这个走一下，这样滚一下，把这个所有的封边的高度洗的跟台面一样平，然后再把这个边边全部倒一个圆角，那这个台面基本上算是完工了，只剩下就是把整个框架跟台面固定在一起，就是拧几颗螺丝的事情了。那我现在先把边上的原木榫的残留给打磨平滑。总算报完了，不能用电动工具确实比较累。这个封边全部封完了，然后封边所有的洞也全部补完了，高出台面的也全部修平了。两个长边呢用电木洗修的，两个短边用刨子刨的，然后所有的这个角都倒成了圆角。但是现在又到了接孩子的时候了，哎呀，这个时间总是过得比想象的快，干活的效率呢总是比想象的慢。不过这个桌子差不多雏形就已经出来了，就差不多就是上面成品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。那明后天呢我还干不了活，我后天得要带着我的大儿子去上海要做一个检查，然后再过几天可能要给他做一个心脏的手术，可能这几天跟的可能会比较少一些，所以在我大儿子手术前，我可能只能跟到这个进度了，中间会跟一些啥我也不知道，现在手里没有存货，那就只能这样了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